相关媒体报道，近日一组朱一龙和刘诗诗参与拍摄的新剧路透照曝光。照片中，刘诗诗或着蓝西装配白衬衫，侧颜精致，或着咖色外套配牛仔裤，面色红润。产后复工的辣妈刘诗诗状态大好，而朱一龙则身穿白 T 打扮休闲，两个人看起来状态都不错，期待新剧的播出。